要不要重画一个给他算了，重写一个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就一直算不出来这一题到底怎样。我验算一下。我从小学六年级我就在花园，就是让我从原本放弃到有希望。那上了高中之后，觉得我自己有时间，我就刚开始有假日会来帮忙。升大学了，然后有时间，所以又想说能够回到花园来服务。你这一题是对的，然后这一题是错的。然后我教你一个方法。家里是单亲，回到家通常我就是一个人面对电视，或一个人面对功课。我将来是想成为社工，应该我会更了解他们现在想的什么，也更了解现在要怎么帮他们，因为他们走的路几乎都走过了。前面刚刚讲的部分有没有任何的疑问你想要问的，或是我讲的不清楚，或者是你还有什么地方还是很模糊的地方需要我再做解释的，有吗？中山大学有一个教职员联谊会，其中有一位同仁，他是学社会学的，那他发现果山国小有接近20%的小朋友是单亲的，我们号召一些大学生，这些大学生出来帮这些小朋友，果山国小的小朋友做课后的辅导，完全是免费。带着走了，来第二组，来第一组跟在后面。就是一个职业达人，就是希望孩子可能有的上国中到高中，可能对自己的职业生涯可能有一点概念。最早是因为是扩大就业进来，可是因为我现在的心态是觉得是不舍孩子。为什么？因为孩子其实可能回去没有家人，我自己本身是个母亲的角色，可是孩子可能会从我身上得到有一些爱的感觉，可能我会知道孩子需要一些什么，所以我就因为这个陪伴而留了下来。我们发现有好多小朋友，他的性情性格非常孤僻，孤僻的原因跟他的原生家庭有关系，单纯照顾他的功课是不够的，我们就开始聘专任的社工员。这个社工员是联系这个小朋友的学校，以及他的家，以及家访。每一个人都是宝贵的，都应该有他应有的一个起始点，让他可以重新去找出他的新的未来。